就哎，不是求错，牛牛，妈妈今天现在有点不舒服，就是怎么办？怎么处理呀？可以有什么好的方法处理呀？身上粉养娃子油，还有呢？还有贴暖宝宝，贴暖宝宝贴哪里呀？大椎线，还有呢？贴涌泉线。哦，2个角都要贴吧？那还有呢？还有贴这里，这里叫什么线？天突穴。哎呦，你真牛！你看我家牛牛可厉害。不过还有肚脐眼这个地方，最好也是要稍微贴一个，对吧？是不是？过后你晚上清嗓子清了好久吧？清着不停，是不是？其实这方法是不是好简单？啊，你们都学会了。你看人家牛牛问你们可学会啦？晚上牛牛清嗓子清得很厉害，过后我就先用这些方法给他处理了，第2天什么声音都没有了，一声都没有了，而且还喝一个什么水吧？你给记得喝什么水？萝卜水，萝卜山药什么水？对，还加一点点陈皮水，把那个痰给弄出来。